皮的。哎哟，搿个是复杂的啦，到啥子？风，哎哟，新开办卤菜店。哎，侬上海人啊？咱们妈妈是上海人，很有幸啊。哦，我是你的粉丝啊。啊，好，知道。班长啊，发鸡送，欢迎监督。哎哟，那个鹅看上去蛮好吃吧？毛个人，毛人刀是吧？哎嘿嘿嘿嘿，我也想讲着。我本来想买豆肠，但是对面的豆肠蛮好吃。今晚我们在啥过年码头的？哎，我刚才没有看见哇，你这个卤是称了以后再加进去的吧？对，114块，臭的。那个妈妈来着，哎，你来是中国有还没吃过？那当然喂，金庸坊叫来的豆烧粽子。你推荐的是淮台湾馆，那是有3只脚，三只嘛是我立棒过那个肉啊，这是3个立棒的。立棒是没，荤腥带鱼了还。来，他们这里。是好个办法。来。我不也想的，我也想我。你别别，我别，是好个门菜的。啊这里。那个巨个碗。那个。我是老水个巨。你要用不到对的给他哇。哎呀，这里回来。香肉丝。毕业的。啊，来是来着，姜哦。我是听说过姜。哪有姜哦个叫的？哪有姜个叫？香臭不得，挖空心思。不晓得味道哪哈？跟那几代吃。一袋啥？不，你当心头套。不会头脱的，那个哪会头脱？做个别针。你哪有头皮肉噶？哎，你洗头皮上贴出来做啊？不影响我的力量。不影响那个光辉形象。你要天天来练个。天天都练过。现在能那个拉上去个，10个男的里向只有2个可以拉别针的。所以讲，你是能文能武，能屈能伸。我一来你是啥做啊？记得毛点清淡菜啊。起码还3年天不忙荤菜。下趟先的养出来之后，天天来开火厂啊。一开始有我3个，30比3。忙呢？我忙。这个我只穿这种不是一个吃。你要晓得，我3个工作性质，谁是你服侍说母娘，你服侍你。我要出国了，去探亲，要把我剪得美美的啊。好，把你这个发型带到国外去。哎，让你名扬欧美啊！你这块布多久没洗了？天天洗。天天洗的。因为基本上我有2块布嘛。哎哟，妈妈，换脱这个人仔。阿哥，哎，我轻松得了，你看呢，刚天3个顶浪向倒只头块。0个。哎，你青菜粽子也弄了？侪弄好子。啥个啊？哎，就是等你转来，拨你看看我个水泥。哎，你多包脱点呢？不，来个呀！我估计吃来了。你是人了还是羊啊？每个带像刘江门这个人物哈，黄叶子包脱呢？别急，我三菜从来不换脱什么门。啊，是一上个青菜还吃噶？是一道杀菌。你要一切一切讲。不吃。啊，那个青菜吃不吃噶？你看饭店里和面和上来，不侪是一点连起来的吗？你鱼再多也没用，搿上点个边皮。哟，哎，哪会得话讲？这我上趟当你忙着开工呢。可以。啥菜？到底，你3一锅青菜盛出来对1/3，到我这可以。不是，青菜是发干，我干干。那个是我的3法。你说的？那个是3菜的一个几切叫对勾，让你不得地，而且呢。油菜，我有2根辣海咬的。2根咬的这些还比我的轻。哎，我青菜数到我来噻，只有1/3。